花园里种植的各种薰衣草、迷迭香、薄荷以及茶树等等的各式香草，空气中也弥漫着各种香草的清香味道。这里就是香港新住民叶婷婷与丈夫经营的香草园花园。来自香港的新住民曾经到世界各地当义工，但从没想过为了爱情在台湾落地生根。做志工，那后来遇到那边的教会的姊妹就说啊，如果我找不到伴侣的话，可以上那个基督徒的网站叫爱乐园，然后我就想说啊，也给个机会自己试一试，然后都放自己打工换书慕容的照片，然后就认识了我先生，那有同样的信仰啊，然后我也祷告啊，因为异地恋嘛很不靠谱，又是网恋，所以就祷告说啊，那我吃到葡萄跟看到彩虹我都愿意给个机会大家尝试一下，结果真的去了吃吃葡萄一个星期，还看了两三次彩虹，我都吓到了，所以我都凭着信心就嫁给他了。这里是新住民婷婷的家，为了爱情找到另一个自己的秘境，香草花园陪衬着蓝天白云，远眺九九峰，真是令人心旷神怡。多年来定居山村，成为农家媳妇，她又是如何努力地融入农家生活？嫁过来之后发现所有的工作原来都是我老公在做的，还有家人在帮忙的，因为他每天都是取草工作，也请不到人在山上，那我也要下山帮忙取草啊、割草啊、搬砖头啊、搬石块。当然粗重的这部分不是他的专长了，那一些比较不用那么花大力气的东西他可以去做，他这一块他做得不错，跟他的社工的背景结合做得蛮好的。为了找到自己的定位，也希望能够帮忙到另一半，婷婷发现自家缤纷美丽的花园恰好能够结合园艺治疗以及芳香治疗，于是努力考上了 ACP 园艺治疗师证照以及国际芳疗证照，考了那个国际的芳疗师园艺治疗师，因为要善用这里的资源去做推广，然后我们也有精油纯露的产品，我也觉得可以很好发挥做社工的特质，我们有同理心啊、亲和力，做一些新心灵的活动啊、小组，带动人去认识草本的健康啊，跟那个功效啊等等的都很棒。我们在做的时候，其实它还没有出现的，我们是做到已经有一些产品出来了，它出现之后，发现我们的东西很好，但是有没有针对女人要的东西？我们男人在想的东西跟他想的不一样，那他就帮我们从女人的需求跟角度去开发我们的产品，对，可能味道上啊，或者是功用上啊，能够做出更符合女性需要的东西。他也开始投入了地方创生，培训在地农家以及弱势妇女，提供器作以及工作机会。另外，他也开设手工皂以及洗衣乳制作课程，甚至讲师培训课程，让他们可以经济独立。我发现我的特质是喜欢做社区的接触人的，为了我 生命是可以做一些很有意义的东西，去留下一些好美好的回忆，所以我就去做一些公益服务，然后去做了一些地方的服务啊，妇女的培训啊，还有青年的教育，也跟学校啊、教会啊不同的团体有合作，让我们这个地方热闹起来。婷婷以健康生活为号召，结合南投在地商家，以各自生产的精油、纯露、咖啡以及有机生技产品，一起在共同的平台行销。婷婷要工作，又要考证照，平时又要带小孩，在适应台湾的生活之后，多方面学习，持续精进自我，精神令人十分敬佩，故事相当激励人心。台湾是多元共融的社会，我们期待新住民朋友在这个友善的环境都能够受到大家的关怀与祝福。记者简月龙、张东仁、南投市采访报道。